2年前花了24万8买的2手冷藏半挂车，今天在服务区睡到自然醒的不止我一个呀。这些车都没走呢，连个停车位都没有啊。现在是早上的7点半，我和六宝俩起床了，上服务区里面上个厕所洗洗脸。这2天这钥匙就跟我陌生的，你说咋的了呢？站我这边咋摁也不好使，哎，非得走到刘宝这撇它就好用了。那边那个是女卫生间，啊。这个往里进，对，这个是女卫生间。没事。看见这个大姨呀，得有70多岁了，一个人没人陪着呀，瞅着还挺可怜的。简单的洗漱一下，我和刘宝俩又再次出发了啊，朝着我们的幸福生活出发了，家人们。今天早上我爸打电话说了，我们黑龙江老家下雪了。完事我告诉他，我们这边在下雨呢，这简直就是极度的反差呀。到我们卸货的位置还有150公里了，我这活得紧着整啊，这点饭得整出来呀。泡点粉条，一会儿再来点芹菜炒粉。昨天这不煮的大碴粥没吃了吗？今天再对付一顿。这不是咱家这个纯的土豆粉啊，手拍粉，终于攒够了500单的库存了。今天给你们上个链接。这后台老多找我要的了，我跟你们说做不出来呀，这玩意做的老慢了。它的配料表里头只有土豆淀粉、饮用水、食用盐，还有一个是食用明矾啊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和防腐剂。这个食用明矾就老一辈的人都知道，没有矾呢也做不了粉条，所以说这个是正常的，家人们。像有很多时候我们买不到好粉条的时候，回家一撅，你就咋撅也撅不折，都得拿刀去剁去。但是咱家这粉条如果不受潮的情况下，你一撅就折了，这也是分辨粉条好与坏的最简单的方法。从外表来看呢，它的白色是发暗白啊，不是那种透亮10分的白，不锃亮的白。所以说这才是我们真真正正的纯土豆粉。要说它有没有啥缺点呢？那就是有点贵呀，没别的毛病啊。然后呢，有想吃我们黑龙江纯土豆粉的家人们啊，还得是手拍粉，不是机器粉。能接受这个价格的家人们，你们去拍去。这一袋呢是5斤啊，活动价格54.9块。这也是我们黑龙江黑土地种植出来的土豆子啊，2025年的新土豆漏的粉条。然后需要的家人们，视频下方链接自己去拍去吧。没看见预报吗？苞米都焦了，白亮了。看见这苞米焦的呀，我这心呢都跟着疼啊。可能河南这场雨来的有点突然，这老百姓打了一个措手不及。晃晃悠悠的也就1个小时吧，我这粉条也泡好了，我用温水泡的啊。回家不会炖咱们东北土豆粉的家人们，你就像我这样是把粉条泡完之后再去炖啊，下锅里头也就是3-4分钟，这粉条就炖好了。如果说你们会掌握水分的情况下，你就直接去炖去也行，不泡也可以，但是扛炖啊，大概得15分钟到20分钟左右，那粉条你才能炖好。现在我和刘宝俩进安阳服务区加点水，给这水罐给它干满它。然后装货的时候好放它呀。哎呀妈呀！这是我俩往河南走啊，才敢给水罐加点水。要是回东北呀，那真是不敢加呀，那都给你冻成。